想象一下，有这么一个工程，2000多年前就建好了，不仅没被时间淘汰，而且直到今天还在实实在在地发挥作用，养活着一大片土地。没错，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古老的奇迹都江堰，看看它背后到底藏着什么样的智慧。你看这个问题是不是特别有意思？一个水利系统，它的寿命居然比建造它的那个王朝，甚至比后来历史上的很多个帝国都要长，这太不可思议了，对吧？它的秘密究竟是什么呢？咱们这就一层一层的把它揭开。要想知道都江堰有多厉害，咱们就得先看看它当初要解决的是个多大的麻烦。所以故事得从一条河说起，一条既能带来生命也能带来毁灭的河。这条河就是岷江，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条脾气特别不稳定的巨龙，一到雨季它就大发雷霆，洪水泛滥，房子庄稼都保不住。可到了旱季呢，它又变得特别小气，一滴水都不肯多给，地都干得裂开了。对当时住在那里的人来说，这简直就是一场没完没了的噩梦。这么一对比啊，就非常清楚了。都江堰建成前就是洪水和干旱轮流来，建成后呢，水源变得稳定了，土地也变得肥沃了。所以当时的挑战就摆在眼前，怎么才能把这条忧患之河彻底的变成一条生命之河呢？就在这个关键时刻，有个人站了出来。他是一位非常有远见的管理者，但他解决问题的方法可以说完全超出了当时所有人的想象。这个人就是李冰。公元前3世纪，他是秦国的蜀郡郡守，治理岷江这个大难题就落到了他的肩上。但是他并没有打算用修高高的大坝这种硬碰硬的方式去堵水，他的核心思想在当时听起来简直是颠覆性的，那就是要顺着河流的脾气来，利用它的力量，而不是跟它对着干。深讨滩，低做眼，就是这6个字儿，可以说是李冰整个工程思想的精华。听起来很简单，对吧？但里面的智慧可深了。深讨滩就是说要定期把河道挖深，保持通畅；低做眼就是堤坝不能修太高。这背后的意思是，我们不要搞一个一劳永逸的巨型工程，而是要建一个需要我们去维护、能灵活调节的系统。这种思想在2000多年前真的非常超前。好了，这下就引出了整个工程最让人好奇的地方了。所有人都觉得治水就得靠堵，可李冰偏不，他要用说的办法，这到底要怎么实现呢？公元前256年，大家可以记住这个年份，因为这意味着咱们接下来要讲的这套系统已经安安静静的在这里工作了2200多年。所以这个难题就摆在眼前了，对吧？你得想个办法，既要分水灌溉，又要防止洪水，还得把泥沙处理掉。但前提是不能修那种传统的大坝，这听起来就像个谜语，而谜底就藏在它精巧的设计里。那么谜底究竟是什么呢？其实啊，这个看似复杂的系统，它的核心秘密就藏在3个相互配合的部件里。咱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是第一个部件，它的名字也很有意思，叫鱼嘴。你看，它就像一个巨大的鱼头，被巧妙地放在了江水的正中间。你完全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不需要充电、全年无休的智能水流交井。它特别聪明，能利用水的自然特性来自动分配水量。在枯水期，水少，水就更倾向于流入地势较低的内江，保证灌溉涌水。而洪水来的时候呢，巨大的水流因为惯性，大部分会顺着主流道，也就是外江流走，这样就保护了成都平原。好，接下来看第2个法宝，叫飞沙岩。它看上去就是一道不太起眼的低矮堤坝，但它的作用可大了去了。没错，它就像一个双重保险的安全阀。一方面，如果进入内江的水实在太多了，多出来的水就会自动从这个比较低的岩口漫过去，流回外江，这就起到了2次分洪的作用。更妙的是，另一方面，当水流在这里转弯的时候，因为离心力的作用，水里那些比较重的泥沙就会被甩过飞沙眼排到外江去，这就实现了自动排沙，简直是天才设计。最后就是点睛之笔了，
宝瓶口，这可不是天然形成的，而是当时的人们硬生生的从玉垒山里开凿出来的一个豁口。如果说鱼嘴是分水的，飞沙岩是排洪排沙的，那么宝瓶口就是整个灌溉系统的总阀门。它就像一个漏斗，严格控制着进入成都平原的水量。因为入口窄，所以不管外面的水有多大，流进来的水量永远是稳定可控的，不多也不少，刚刚好。所以你看，整个流程就非常清晰了。第一步，鱼嘴负责自动分流；第二步，飞沙眼负责二次泄洪和排沙；第三步，宝瓶口精确控制灌溉水量。这3个部分一个接一个，环环相扣，组成了一套能够自我调节、高效运转的完美系统。那么，这么一套天才的设计到底带来了什么呢？可以说，它的影响力远远超出了一个水利工程的范畴，它直接改变了一片土地的命运。超过2200年，我们再来感受一下这个数字。它不是躺在博物馆里的文物，它是一个直到今天还在为千万人服务的活着的历史。结果是什么呢？结果就是我们今天都知道的那个词儿——偏腐之国。都江堰彻底终结了成都平原水旱灾害交替的历史，把它变成了一片沃野千里、物产丰饶的土地，成了中国最重要、最稳定的粮仓之一。这可以说是工程改变文明的最好例子。那么回过头来看，这个古老的工程到底教会了我们什么呢？我觉得首先，真正的天才设计往往是简单而高效的。其次，它告诉我们要和自然和谐相处，而不是总想着去征服它。还有，最持久的方案可能不是那种一劳永逸的庞然大物，而是一个需要我们用心去维护、能够灵活适应的系统。这可能就是一种可持续的智慧吧。最后，我想把这个问题留给大家一起思考。今天我们有了更强大的技术，习惯用钢筋混凝土去改造自然，但都江堰这个古老的智慧是不是在提醒我们，也许还存在另一种可能，一种更和谐、更聪明也更可持续的方式？这一点真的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